我娘是上京城最出名的香饮娘子，一盏乌梅山楂酥饮，冰凉爽口，名满天下。宫里的贤妃娘娘有了身孕，吃不下东西。威远侯夫人是我家铺子常客，好意举荐我娘进宫做香引子，缓解贤妃的害喜之症。乌姐儿，等从宫里领了赏赐，娘就去珍宝阁把你心心念念的白玉莲花簪买回来，全当你的吉吉礼，然后再给西姐儿做几件新襦裙。太好了，阿姐戴上白玉簪，一定是上京城最美的小娘子。娘亲，那簪子太贵重了，只给小妹做新襦裙便好。雪娘，你一个人去宫里，我不放心。明日我给你去打下手。可3日后，我们姐妹等来的不是捧着白玉莲花簪的爹娘，而是……方氏夫妇谋杀皇嗣，罪大恶极，现已杖毙。念其有孤女在世，赏100两纹银做抚恤金。尸首已扔在乱葬岗，你们自己去收吧。是不可能，爹娘绝不会害人。你们醒醒！我再也不找这样新襦裙了，你们别睡了，快醒醒啊！这天下为何尚无善忘？这世为何是人命如草芥？爹娘这笔血债，我们姐妹日后定要整座皇宫来偿。好孩子，是我对不住你们。若不是我在宫宴上举荐如雪香引妇，你们爹娘也不会遭此横祸。怪我，都怪我。陈夫人，那日宫里到底发生了什么？酸甜可口，正合本宫心意。赏。谢娘娘恩典。本宫的肚子，这引子有毒！我的皇儿！大胆刁民，竟敢谋害皇嗣！来人，还不立刻将这2个贱民拖出去乱棍打死！陛下，草民冤枉，银子绝无问题，求陛下等太医前来查验啊！陛下，臣妾好痛啊！这2个贱民害死了我们的骨肉，您难道还要包庇他们吗？多说无益，请醒！你们要打就打我，放过我娘子！只可惜，我们还未给雾姐儿买白玉莲花簪做吉庇礼物，还未给西姐儿裁漂亮的襦裙。后来我也因举荐香引铺一事受到牵连，被侯爷夺了正妻之位，贬为如夫人。侯爷那宠妾借题发挥，将我踩在脚下，被抬为了正妻。西姐儿莫哭，眼泪救不回爹娘。陈夫人，我娘做的乌梅山楂紫苏饮只用寻常果子，性情温和，怎可能喝下立刻导致孕妇小产？我也觉得此事蹊跷，便花重金买通太医院的学徒才得晓。贤妃根本没有怀孕，她不过是假孕争宠，眼看月份大了瞒不住，便故意借你娘的引子假装小产。我爹娘只是他为了掩盖欺君之罪，随手抓来的替罪羊。
孩子，在这至高无上的皇权面前，真相是什么根本不重要。真相不重要，那高高在上的贤妃就可以随意碾死普通人吗？如今爹娘已死，香饮铺也已被查封，求夫人给我们姐妹一条活路。我要进宫，我要让贤妃血债血偿。乌姐儿，我如今被贬为如夫人，在侯府自身难保，但我娘家是皇商陈家，家底殷实，我已修书一封，可将你们送去陈家避难。只是为了避开侯府和宫里的眼线，陈家不能同时收养2个来历不明的女孩，只能将一人收为陈家旁珠之女，自此改名换姓，而另一人必须签死契为奴。陈夫人，让希姐儿做陈家女，我皮糙肉厚，愿签死契，世世代代为奴为婢。乌姐儿，你可知为奴意味着什么？我知道，只要希姐儿能活得像个人样，只要能接近那座吃人的皇宫，我什么都愿意做。阿姐，我不要你做奴婢。莲心，从今日起，你就是陈家旁支之女，我是你的贴身侍女莲玉。今日立下血契，我们姐妹永远天下第一好。纵然上刀山下火海，我也要为你铺平入宫的每一块砖，亲手绞杀贤妃那个毒妇。明日便是进宫大选的日子，这套飞烟罗裙可是贤妃娘娘特意应赐给陈家秀女的，官家最喜绯色，穿上它定能一举中选，飞上枝头变凤凰。多谢嬷嬷提点，奴婢定会伺候我家娘子妥善更衣。官家最喜绯色，我早花重金打听过，官家生母死时穿的就是绯衣，这是宫里最大的禁忌。阿姐，估计是贤妃仍对陈夫人心怀怨恨，迁怒于陈家女，想借刀杀人，让我死在殿选上。希姐，这件衣裳是催命符，明日你穿我连夜为你赶制的鹅黄气云裙参加殿选。阿姐放心，贤妃送的这份大礼不能浪费，我定会找个绝佳人选穿上。一个浑身铜臭味的皇商之女，也配和我们官宦之女同殿参选？这飞烟罗裙料子极好，定是能拔得头筹的衣裳，你这种贱民不配穿，归我了。张娘子手下留情，这是我家主子特意为今日选秀备下的衣裳，是心头最珍贵的物件，求您高抬贵手还给我们。天底下好物向来是能者居之，东西到了我手里便是你的东西，岂有归还的道理？既然他赶着去投胎，那咱们就用这件飞衣送他一程。宣新晋秀女觐见。谁给你的胆子，竟敢在殿选之日穿飞衣？陛下饶命，臣女不知。拖下去，即刻杖毙！其父教女无方智夺官职，全族流放。怎么会这样？那件衣裳明明是送给陈家那个小贱人的。宣秀女觐见。你叫什么名字？民女陈兰溪参见陛下。兰溪在闺中便常听闻陛下英明神武，今日得见天容，方知传言不及陛下之问衣。兰溪心向往之。
原来是皇商陈家的女儿，不仅长得娇俏，还生了一张巧嘴。留牌子，赐封陈美人。好个狐妹子，竟敢踩着本宫的陷阱上位！本宫定要给你分个最破败的局子！陈美人，如今各宫炭火紧张，勤俭节约，您就凑合着用吧。总管大人辛苦了，我家小主初来乍到，还望您多通宠。你这小娘子倒是懂事，不过贤妃娘娘发了话，要打压陈美人，奴才们也是奉命行事，爱莫能助啊。贤妃，你以为断了媚炭就能把我们逼死？你未免也太天真了。哟，这不是刚进宫的陈美人吗？穿的这般寒酸，是邀宠卖可怜？嫔妾不敢，嫔妾给贤妃娘娘请安。既然懂规矩，就在这雪地里跪足2个时辰，好好反省一下该怎么伺候官家。安心跪吧，官家退朝必经此地，跪得越惨，等会儿那出戏才唱得越精彩。好，我明白。贤妃娘娘，求您大发慈悲饶了陈美人吧！美人她天生体弱，再跪下去会出人命的。哪怕您克扣了我们所有的贪污，美人也从未有过半句怨言啊！贱婢，你敢污蔑本宫！来人，给我掌嘴！住手！陛下别怪贤妃娘娘，是嫔妾身子骨太弱，连跪着伺候娘娘的规矩都学不好。嫔妾只怕以后再也没福气服侍陛下了。贤妃，朕将后宫交与你打理，你便是这般苛待新人、草菅人命的吗？贤妃苛待新人，德行有亏，即日起禁足7日，闭门思过。贤妃，今日的惩罚还只是开胃菜，爹娘的血债，我要向你一点点讨回来。官家有旨，陈美人娇媚可人，特赐如意1对，蜀锦10匹。官家真是待我极好，什么奇珍异宝都舍得给我，多谢内侍大人。阿锦，我方才装出这副娇憨模样，不过是为了让宫中耳目放松警惕，你可莫要批评我。记住，无论在人前还是人后，都不可再叫阿锦，下不为例。晓得了，晓得了。你快尝尝这个点心。主子，贤妃绝不会善罢甘休。我们在皇宫里才刚刚迈出第1步，万不可松懈。你个低贱的上古之女，竟敢踩在本宫头上！官家连着3日歇在她那里，本宫的颜面何存？娘娘息怒，冷宫里那个疯了的王姐姐，正是替咱们除掉狐妹子的一把好刀。那丰富自然好用，你再去办件事，花重金买通太医院的刘太医，给那丰富灌下能治人假孕的虎狼之药。一旦那丰富发狂，本宫便设法引陈美人主仆去当众揭发这丰富怀孕之事。娘娘，您这是何意？废妃怀上野种，官家颜面扫地。这等皇室丑，官家绝不会留任何知情者活口。本宫要借官家的刀，名正言顺地宰了这2个贱人。娘娘圣明，老奴这就去办。大人，您的袖口破了，若不及时缝补，御前失仪被问罪可不好。那就烦请这位工人帮忙缝补一下。这清秀俊有的眉眼，这颗眼角的泪痣，当年对我有一番深恩的小娘子，可她好端端的怎会入宫为奴？这位娘子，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奴婢蒲柳之姿，恐是大人认错了，奴婢告退。
今日一饭之恩，我沈楼玉没齿难忘。来日若有机会，定当万死以报。沈小郎君慢些吃，仔细噎到，不过举手之劳罢了。没想到5年前用一碗香引子和一盘桂花糕救下的流浪少年，如今竟成了皇城司的侍卫统领，而且他居然还记得我。若日后有他照应，定能在宫中为我们姐妹2人多谋条生路。皇儿，我的皇儿，快长大。看清楚，就是这个叫陈兰溪的狐妹子，害死了你的皇儿，杀了她！杀了他！我要杀了他！替我的皇儿报仇！这脚印明显不是宁香阁侍女们的。贤妃，你终于按耐不住了吗？我等你出招的这一刻很久了。5战后，皇城司的沈大人突然送来一盒月上压的桂花糕。莲雾，你老实告诉我，是不是为了我去勾搭那个皇城司的火阎王了？莲雾，我为复仇委身官家就算了，你以为我为奴为婢，没必要再搭上自己的幸福，千万别委屈自己。主子放心，我自有分寸。那活阎罗正是5年前我接济过的流浪少年，我不过是在训狗罢了。怪不得那厮送的是桂花糕，原来这些年都对你念念不忘，如此我便放心了。主子，我们定会手刃仇人，最后让你荣登太后宝座。我才不喜欢什么太后之位，我只要跟你天下第一好。贤妃那边恐有变动，我们明日外出赏梅时，需多加小心。这梅花开得真好，若是插在白玉瓶里，官家定会喜欢。越是平静的湖面，底下藏着的恶蛟就越凶残。今日这梅园安静得太过诡异。你这个狐妹子，还我的皇儿！去死吧！休伤我家小主！一起死，都去死！给我的皇儿陪葬！想动心机，除非从我尸体上踏过去。绝不能死！你若死，我和师姐儿就彻底血祭。莲雾，你吓死我了！疯子而已，是他自己失足落水，和我们没关系。你为什么要冒死救他？主子莫慌，奴婢没事。方才多谢大人搭救，奴婢欠您一条命。禀陈美人，王婕妤怀有2个月身孕，因落水受惊，已经小产了。奴婢亲眼所见，是陈美人身边的侍女莲雾故意把王婕妤推下水的，是他害了皇室。荒谬！你个低贱的洒扫宫女，也敢在此信口雌黄！官家驾到！奴婢看得真真切切，就是陈美人主怕推王婕妤下水，害死了您的骨肉啊！嫔妾和手下侍女绝未害人，恳请陛下明察。你说你亲眼所见，当时你站在哪个方位？奴婢当时
当时在假山后面扫雪，梅园假山重重，你若在假山后，视线完全被巨石阻挡，如何能越过死角，看清湖边发生的事？说，是谁指使你来做伪证人？这绸花海棠是1等宫女才有的赏赐，你个低贱的梅园洒扫怎会拥有？陛下明鉴，婕妤已被幽禁冷宫整整3年，陛下也未曾踏足冷宫半步。这所谓的2个月身孕，究竟是皇嗣还是野种？不好，我们中计了！贤妃故意引我们当众揭发废妃怀孕之事，就是为了让官家颜面扫地，勃然大怒，一招借刀杀人。哦，一个陈美人，竟敢当众非议皇家密信，污蔑妃嫔，皇室清誉不容有误。今日殿内听闻此事者，一个不留，把陈美人、刘太医和这群贱婢拖下去，即刻赐死。陛下若觉得杀了嫔妾便能保全皇家颜面，嫔妾绝无怨言。只求陛下保重龙体，莫要被真正居心叵测之人蒙蔽了圣听。陛下明鉴，寻常小产怎会呕出黑血？王婕妤分明是被人灌下致人假孕的虎狼之药，今日落水受惊后，毒性反噬了。一派胡言！这明明就是华太之症，你个低贱宫女懂什么啊？陛下，事关皇嗣与后宫清誉，刘太医一人之言恐有疏漏。若真是有人用假孕药碎乱后宫，这等奇耻大辱，更不宜大肆张扬。陛下不如命令皇承嗣，请太医院最德高望重的院判前来重审。皇承嗣只效忠陛下，定能将此事查个水落石出，绝不会走漏半点风声。来人，宣皇承嗣侍卫统领沈罗玉带太医院正来验，吾倒要看看，谁敢在吾的眼皮子底下玩弄心机。皇承嗣那个活阎王怎么卷进来？那两个贱人这么难杀？幸亏本宫早有准备，提前扣下刘太医的爱子。本宫倒要看看那狐妹子能翻出什么风浪。等会你机灵点，让刘太医看清楚这只簪子。他想全家老小活命，就必须把这假孕的罪名一个人死死揽下。启禀陛下，王婕妤根本没有身孕，她是被人灌下一种致人假孕的虎狼之药，落水受惊后药效发作，这才导致下身出血，形同小产。狗奴才，用这等安杂手段欺瞒吾，谁指使你用假孕药构陷陈美人的？说！陛下息怒，臣妾听闻偏殿出事，特熬了参汤送来。本是夫妻最珍爱的首饰，幸亏这个毒妇竟拿我全家老小的命来要挟。微臣曾向王婕妤索贿不成，被他责打，怀恨在心，这才故意用药折磨他，与旁人无关。微臣自知死罪，胡言苟活。陛下，他咬伤自尽了。陛下，奴婢也是收了刘太医的银子，才故意诬陷陈美人的，求您饶命啊！趁着贱婢乱棍打死，拖去喂狗。爱妃受委屈了，传吾旨意，陈美人晋升为陈婕妤，赏黄金100两和100年人参，压惊补身。当年爹娘的命只值100两文银，如今希姐儿的一滴眼泪，便能换来100两黄金和名贵药材。这吃人的皇权真是可笑至极。陛下千万别怪贤妃娘娘，娘娘日理万机，要管着偌大的后宫，偶尔疏忽，让这等恶毒之人在眼皮子底下作祟也是有的。嫔妾命贱，受点委屈算什么？只要不伤了皇家的颜面就好。疏忽！堂堂太医竟敢在后宫用虎狼之药，若非今日查出，吾还要被蒙在鼓里多久？贤妃，这就是你打理的好后宫？臣妾有罪。自今日起，罚俸半年，禁足1月，将宫规抄写100遍，没有吾的旨意，不许踏出寝宫半步。好个会咬人的狐妹子！
本宫竟在他手里栽了这么大个跟头。娘娘息怒，那小贱人如今风头正盛，咱们如今又被禁足，不宜正面交锋。但后宫里看不惯他的人可不止一个，那飞扬跋扈的文淑仪正是最好用的一把刀。陈美人和莲卧娘子今日这招借力打力用的可是极妙，只是若无我黄承思配合请来陈院判，恐怕你们主仆也难逃此劫。多谢沈大人仗义相助。嘴上感谢多没诚意，我的袖口又破了，你不打算再替我缝补一下吗？沈大人天之骄子，奴婢仆两之资，不必故意扯坏袖口，借此纠缠。你怎么看出我？沈大人的冰湖救命之恩，奴婢没齿难忘。若有机会，定当竭力报答。但并不是用这样纠缠不清的方式。奴婢的命运只想握在自己手里。奴婢告退。当年的一饭之恩，我从未忘。我也暗中查明你们姐妹身份，也知道你们进宫是为了向贤妃复仇。这深宫险恶，无论如何，我今后都会在暗中问你周全。你就是陈洁仪身边那只会咬人的狗。你家主子抢了本宫的圣主，今日本宫就先拿你开刀，跪下！顶着这盆热水，什么时候水结成冰，什么时候你再起。文淑仪这蠢货，被人当枪使还不自知。你今日给我的屈辱，明日定要你100倍奉还。奴婢的命令，只想握在自己手里。他如此聪慧，这定是他诱敌深入之计。我若贸然出手，只会坏了他的筹谋。文淑仪那个贱妇，竟敢这么折磨你，我这就去杀了他！主子，我要的就是他猖狂，他越猖狂，死的就越惨。明日依计划行事。妍希，你这几日怎么憔悴许多？你那个伶牙俐齿的贴身侍女，怎么也不见人影？没事，是嫔妾没规矩，没教导好下人，莲雾冲撞了文淑仪，娘娘罚她在雪地里顶热水学规矩呢。娘娘也是为了嫔妾好，嫔妾感激还来不及。好个文淑仪，我还没说什么呢，她倒是在后宫摆起主子的福，摆驾御花园。给本宫狠狠的打！凌香阁出来的贱婢，骨头都挺硬。住手！臣妾参见陛下。陛下，这贱婢偷懒耍滑，臣妾正在替陈姬宇管教。陛下救命！文淑仪好凶，她是不是也要打死嫔妾？无父算什么东西，也敢动吾的人！陛下，是这个胡媚儿陷害臣妾，您竟然为了一个贱人打臣妾！冥顽不灵，传吾旨意，文淑仪德行有亏，狂悖无礼，即日起降为才人，禁足落梅轩。没有朕的旨意，任何人不得探视。陈兰喜，你不得好死！贤妃以为上次断尾求生就能高枕无忧，刘太医一死，文淑仪被废，她在这后宫便等于瞎了一只眼睛。接下来，我们要把她最得力的臂膀孔嬷嬷连根拔起，只有把她身边的恶犬杀光，才能让她彻底体会到孤立无援的滋味。陈洁瑜身边的小侍女手段竟如此了得，一出苦肉计也就废了文淑仪，你到底藏着多少私密？黄承思这么清闲的吗？沈大人若无事，奴婢先行告退。哎，你莲雾，你究竟何时才敢真正接受我的帮助呢？你叫小园子对吧？想不想活命？想不想把那些欺负你的人踩在脚下？奴才这条烂命就是姑姑的，只要姑姑能帮奴才出人头地，奴才上刀山下火海在所不辞。去盯着贤妃宫里的财门，孔嬷嬷最近私底下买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我要一清二楚。是，小园子定将此事办得妥妥当当，姑姑放心。
陛下这些时日夜夜夜歇在嫔妾这里，贤妃娘娘知道定要生气了。娘娘如今已解除禁足，协理六宫又如此劳苦，陛下该多去看看才是。我瞧见他那张刻板善妒的脸，就觉得无趣，还是爱妃这里让人舒心。无媚，本宫暂代协理六宫之权，如今又解了禁，还治不了一个小小婕妤。传令下去，今日陈省，本宫要好好教教他规矩。是。主子，贤妃今日必定刁难。这护膝里缝了牛皮，能挡一挡碎瓷片。今日若不留点真心，怎能让官家痛彻心扉，彻底夺了贤妃的协理六宫之权？陈婕妤见驾礼仪不端，就在这雪地里跪足1个时辰，好好学学什么叫尊卑有别。跪下！贤妃，你今日赐我的每一道伤，都会化作来日刺向你心脏的击刀。林夕，太医，快传太医！贤妃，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动用私刑！陛下，臣妾不知道这雪里有碎瓷片啊！毒妇，刚罚你禁足1月，仍不知悔改。陛下别怪贤妃娘娘，是嫔妾太笨，连跪字都学不好。娘娘协理六宫，教训嫔妾是应该的，千错万错都是嫔妾的。毒妇，竟人赃并获，还敢狡辩！陛下明察，臣妾真的只是单纯让他罚跪啊！如此善妒狠毒，根本不配协理六宫，传吾旨意，收回贤妃凤衣。念在太后和皇后即将回宫，我便给你留些颜面，不将你禁足了。陛下，臣妾真的是冤枉的，这个贱人陷害臣妾啊！虎妹子，你别得意的太早，本宫早就让孔嬷嬷留了后手，我要生不如死。你真是对自己下得去手，下次不许这样了。好，我答应你。如今贤妃没了协理六宫的权柄，就等于拔了牙的毒蛇。接下来，该砍掉她吐心蛇的舌头了。是啊，咱们派去盯着孔嬷嬷的小园子，也该有所发现了。姑姑料事如神，孔嬷嬷最近买通了出宫采办的内侍，重金求售这种西域奇毒，据说服下后会面生烂疮，毁容至极。好毒的计谋！太后和皇后即将完成皇家祈福，从万佛寺回宫。若主子在这时容貌被毁，不仅会失宠，还会被以染恶疾为由打入冷宫。贤妃还真是沉不住气，既然她想看我毁容，那我就如她所愿。不行，这毒药伤及根本，万一留下疤痕，你这辈子就毁了。想要钓大鱼，就得用最香的鱼饵，这点痛比起爹娘受的冤屈，算得了什么？这毒药我已调配了替代品，服下后同样会面生红疮，但只需3日便可自行消退，绝不伤身。那我们就用这假毒药，让贤妃彻底翻不了身。怎么不见陈婕妤？难道是自知容貌丑陋，不敢出来面圣了？这陈婕妤好大的架子，哀家回宫的接风宴也敢迟到，如此不懂规矩。贤妃，你往日是如何教导的？太后息怒，臣妾听闻陈婕妤近日身子不适，恐是染了什么见不得人的病症。贤妃慎言，太医院未曾确诊，岂可妄议？后宫妃嫔染疾，若陈美人真身子不适，也当体恤才是。天哪！陈婕妤竟染上了如此恶疾，这等污秽之体，若是冲撞了太后和陛下，放肆！还不快来人把这秽物拉下去！慢着，陈婕妤面生红疮，事发突然，若不查明原委便打入冷宫，
恐寒了后宫姐妹的心。陛下，臣妾以为当即刻传太医。陛下，臣妾没有染病，是有人要害臣妾。陛下，主子平日里只服用太医院开的养生丸，绝未接触过其他不洁之物，求陛下彻查，还主子一个公道。沈楼玉，查！无查个底朝天，无论牵扯到谁，杀无赦。是。人赃并获，带走。放开我！我是贤妃娘娘的贴身嬷嬷，你们不能抓我！沈大人，孔嬷嬷是本宫的奶娘，这其中定有误会。你敢在翊坤宫拿人，可把本宫放在眼里。微臣奉陛下口谕彻查此案，无论牵扯到谁，杀无赦。娘娘若要阻拦，不妨亲自去向陛下、太后和皇后娘娘解释这西域奇遇毒的来历，将孔嬷嬷押入皇城司，严加审问。冤枉啊！老奴根本不知道什么西域奇毒，一定是有人栽赃陷害。孔嬷嬷，别来无恙。你的那位好主子派人来送你最后一程。是你这个贱婢害我！贤妃娘娘一定不会放过你的，她会来救我的。救你？贤妃为了把自己摘干净，已经下令灭你。这封信就是她命人买通狱卒，准备在今晚对你下毒的铁证。好啊，老奴教了娘娘半辈子，娘娘终于学会老奴说的“成大事者不拘小节”了。娘娘，老奴这条命本来就是您的，今日老奴就最后为您尽一次忠。你若活着，贤妃还有机会找替罪羊保你。你只有畏罪自杀，这盆谋害妃嫔的脏水才能死死泼在贤妃身上，让她百口莫辩。兵不血刃，便逼得人甘愿赴死，这杀人诛心之术真绝。连我竟比我这皇城司活野瓦还要狠上斧，有你！5年前，你为了帮贤妃隐瞒假孕，恶毒挑唆，害得我及第当天，眼睁睁看着父母惨死，家破人亡。今日，你像死狗一样躺在这里，这叫天理昭彰，报应不爽。第一个仇人，我已经替爹娘杀了。她看似柔弱，却有着撼动着深宫的雷霆手腕，想必她们姐妹这些年一定受了不少苦吧？这些还只是开胃菜，贤妃，你的死期不远。禀陛下，孔嬷嬷在牢中服毒自尽，属下在其牢房外截获此信。好一个杀人灭口！贤妃，你还有什么话可说？陛下，这字据是有人伪造的，臣妾绝没有下毒害陈洁妃，也绝没有写过这样的信。陛下息怒，或许真是孔嬷嬷一人所为，娘娘只是被那刁奴蒙在鼓里。娘娘身为6宫众妃嫔的表率，定不会做出此等阴险狠毒之事。无父，人赃并获还敢狡辩？怜惜处处为你求情，你却次次想要她的命。传吾旨意，废除顾氏尹玄贤妃封号，贬为美人，禁足翊坤宫半年。烂死！两面三刀的狐妹子，你不得好死！曾经高高在上的贤妃，如今这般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的狼狈模样，爹娘你们看到了吗？裴信，你被那毒妇迫害，着实受苦了。即日起，晋升你为昭仪，在这后宫中，吾定会护你周全。如果为了帝王的真心去争宠，那就是蠢。只有权势地位，才是真正能握在手里，能为爹娘复仇的利刃。哀家不止一次劝解顾引章行事谨慎，可他偏生不听，真是烂泥扶不上墙的蠢货。顾家不能在后宫断了恩宠，哀家的权柄更不能旁落。传哀家懿旨，把顾家那个庶出的3丫头顾雪莹送进宫来。那顾隐轩失了协理6宫之权，又被贬为美人禁足，还折了孔嬷嬷这条最得力的咬人狗。如今就像被拔了牙的毒蛇，只能在窝里吐信子，百足之虫，死而不僵。
顾引章稳坐贤妃之位多年，靠的是太后和顾家在前朝的势力。如果不把顾家连根拔起，他总有复宠翻身之日。莲雾，你看，贤妃刚被贬，顾家就急着送新人进宫，估计那位啊也不是个省油的灯。主子不用担心，我正愁找不到机会，把后宫这滩水搅得更浑咸。我的莲雾小娘子最厉害。沈大人故意挡路，捉弄奴婢，是何意味？怕什么？我还能吃了你不成？对了，这个香囊，你得空时可否帮我缝补好？若是心爱之人所赠之物，沈大人理应好好爱惜，而不是事后想办法弥补。莲雾娘子误会了，这是家母遗物，烦请帮我修补一二。既如此，我便尽力帮沈大人缝补好，但下不为例。你们主仆二人，一个在明处装傻充愣扮柔弱，一个在暗处帷幄下狠手。我看这后宫迟早要被你翻个底朝天。虽然奴婢听不懂您在说什么，但也请沈大人慎言。在这吃人的深宫，单打独斗太难。你若愿意，我可做你的靠山。女人若只靠男人，早晚有被抛弃、被反噬的那天。这靠山，我连我自己也做了。方才是在下唐突了，但做你靠山的承诺永远作数。我今日还有公务在身，先行告辞。这个沈楼玉今日发的什么癫？莫不是他查到关于我们姐妹身世的事，故意试探我？从今日起，你便是顾婕妤，别学你那个蠢货嫡姐。顾家在后宫的荣荣，以后就指望你了。姑母放心，雪莹定不辱命，定将陛下的心牢牢抓在手里。把门打开，本宫要进去看看我那位好嫡姐，现下过得如何。哎呦，我的好嫡姐，这翊坤宫怎么一股子霉味儿，连个炭火都没有，真是可怜。你个低贱庶女，也敢来看本宫的笑话，滚出去！一口一个本宫，你现在只是个禁足的美人。太后姑母说了，顾家在后宫的荣土，以后由我来争。白眼狼，都是一群白眼狼！我顾以后绝不会跟这么人世。顾美人被亲人抛弃的滋味，好受。贱婢，你居然敢来看本宫笑话，我要杀了你！孔嬷嬷临死前可是把你在后宫干的那些脏事全都抖落干净，她死的可真冤枉。不可能，孔嬷嬷是我的奶娘，绝不会背叛我，是我棋差一刀，没保护好她。你还不知道吧？你那个好妹妹今晚已经承宠了，顾家早就把你当成一枚弃子。你给我闭嘴！掩耳盗铃是没用的，那你就烂在这翊坤宫里，看着你的好妹妹在后宫耀武扬威吧。好王，救救孙女！我要复仇！我要把陈兰溪和连月那两个贱人碎尸万段，替孔嬷嬷报仇！就让他们在朝堂上施压，帮孙女解除禁足，并替孙女好好照顾孔嬷嬷的家人。主子，鱼儿咬钩了，接下来就看顾家怎么在朝堂上作死了。顾老将军可是个火爆脾气，他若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可就彻底触了官家的逆鳞。这深宫就是个吃人的地狱，你姐妹注定要踩着仇人的尸骨，绝处逢生。是的，这世间大多女子的命运从来都由不得自己，但我偏要做那个执旗的人。禀陛下，老臣长子在边关大破敌军，斩首5000，扬我朝国威。
顾家满门忠烈，劳苦功高，当赏。老臣不要赏赐，老臣半生戎马，只求陛下念在顾家抛头颅洒热血的份上，解了我那可怜孙女顾引章的禁足。好个顾家，竟敢仗着军功干涉吾的后宫之事，这顾家的手势力真是越来越长了。请陛下恩准。顾老将军言重了，传旨，顾美人思过有成，即日起解除禁足，退朝。陈兰溪连我，你们给我等着！本宫要你们死无葬身之地！只要有这条妖娆的娇纱裙和这细腻怡情香，今晚我定会让官家重新拜倒在我的石榴裙下。这是什么味道？好香！是你吗？官家，引章真的知错了，引章这些日子好想你。顾美人温婉柔顺，深得吾心，即日起复位贤妃，重掌协理6宫之权。谢官家隆恩，臣妾领旨。贱人！利用阿翁的军功解除禁足还不算，居然敢用那般狐媚的手段勾引官家！顾引仙，别得意，我绝不让你骑在我头上！哼！陛下身上的香气好生呛人，莫不是换了新的薰衣香？还是说陛下心尖上的人也换了，沾染了别的狐媚味道？哈哈哈哈哈！爱妃这是吃味了。吾的心尖上除了你，还能有谁？那是昨日贤妃宫里的熏香，我不过是去坐坐罢了。好吧，那妾这次就不跟官家计较了。好霸道的西域迷情香，顾引章为了复仇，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既然贤妃用这种下作手段复仇，那我们就多帮帮她。男人的精气可是有限的，就让他用这迷情香把官家的身体彻底掏空吧。陈昭仪，本宫看你最近恃宠而骄，规矩都生疏了，就在这儿站着听训吧。娘娘教训的是，只是娘娘昨夜在太岳池畔剑舞劳累，今日还要强撑着精神教导嫔妾，可千万别伤了根本。若是累坏了身子，陛下可是要心疼的。放肆！你个不知天高地厚的狐妹子，竟敢当众讥讽本宫！来人，张嘴！官家驾到！陛下别怪娘娘，是嫔妾自己身子弱，站了一会儿就头晕，不关娘娘的事，嫔妾受点委屈不打紧。刚复位就如此跋扈嚣张，怜惜身子娇弱，你还让他罚站，你安的什么恶毒心思？陛下，臣妾根本没罚他，是他装的。他刚刚还出言讥讽臣妾，陛下明鉴啊！够了，我只相信自己亲眼看到的。在这后宫里，谁会管你委不委屈？只要陛下信我，你就一直是个跋扈的毒妇。陈兰溪，你个贱人，本宫绝不会放过你！既然明面上动不了你个狐妹子，本宫就借刀杀人。顾雪云是个没脑子的蠢货，刚好拿来做替死鬼。妹妹，本宫知道你心里一直记恨我，但你别忘了，咱们身体里流的都是顾家的血，一荣俱荣，一损俱损。如今那陈昭仪狐媚惑主，霸占圣宠，
咱们若再内斗，顾家迟早要在后宫彻底失势。姐姐说的确实有几分道理，所以咱们现在的首要任务是一致对外，铲除陈昭仪那个贱人。陛下的宠爱只能停留在咱们顾家姐妹身上。啊，姐姐当心，妹妹脚滑了。那个贱婢竟敢打我！来人，把他给我按住！我要亲自剁了他的手！是。谁敢在御花园内放肆？顾婕妤冲撞高位妃嫔，毫无规矩，按宫规当罚。若再干什么事，微臣定如实禀告陛下，治你的大不敬之罪。顾雪莹这个蠢货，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又让陈兰溪这个狐媚儿躲过一劫。不过沈楼玉这个活阎王，怎会对一个低贱侍女这般上心？这两人关系定不一般，日后本宫要拿此事做文章。陈兰溪，今晚我就在宴席上当众向你敬这碗绝子红花汤，只要你喝下去，我看你拿什么跟我争胜种。等你彻底成了那不下蛋的母鸡，这后宫就是我的天下。这顾雪莹还真是个蠢货，想在宫宴上敬汤下毒，手段竟如此拙劣。既然她这么喜欢这绝子汤，那就让她自己好好尝尝。白天是妹妹鲁莽冲撞了姐姐，这碗汤算是妹妹给姐姐赔罪了，还望姐姐海涵。饮下此汤，你我姐妹冰释前嫌。禀陛下，顾婕妤误食大量红花，药性极猛，已伤及根本，恐终生不孕了。是他害我，是他给我下毒，陛下，你让我臣妾做主啊！陛下，微臣在顾婕妤贴身小女桂枝的房中搜到红花残渣，人证物证俱在，是顾婕妤意图谋害陈昭瑜，却阴差阳错自食恶果。毒妇竟敢在宴席上下毒害人！来人，剥夺顾婕妤封号，打入冷宫，永不释出！大人无病，臣妾是冤枉的。别急，下一个就是你。传信出去，动用父亲留在宫里的暗卫。今晚必须让那个叫莲窝的贱婢死无全尸。只有他死，陈兰心那个贱人才会失去倚仗，痛不欲生。是顾家的死士。贤妃真是狗急跳墙了，竟敢在皇宫内院动用私兵暗杀。他这是自寻死路，外戚在宫中安插死士，可是官家最忌讳。官家若是知道了，顾家满门抄斩都不为过。顾家覆灭已成定局，不急于一时。先看看这个，你应该会很感兴趣。官家登基10年，没有一个皇子活下来，只有养在太后身边的大公主平安长大。原来这根本不是天意，而是人为。
主子，你看，这10年来，凡是怀上男胎的妃嫔，要么难产而死，要么意外流产，这绝不可能是巧合。后宫中有一只看不见的黑手，在操控这一切。太后一心想要出个带有顾氏血脉的皇子，来巩固外戚力量。她若要动手，也只会针对非顾家出身的妃嫔，绝不可能连顾家女怀的男胎也一并除掉。是的，至于皇后，她向来吃斋念佛，不问后宫事，且母家势微，根本没有这般瞒天过海的能耐。而那贤妃虽狠毒，但当年她自己都要靠假孕争宠，更没本事让这后宫10年无一皇子降生。是官家自己，当年贤妃假孕，官家顺水推舟杖毙我们爹娘，他根本就是个冷血的怪物。我们不仅要杀贤妃，更要让他付出血的代价。太医，快宣太医！恭喜昭仪娘娘，贺喜昭仪娘娘，你这是喜脉，已经2个月了。怎么可能？我明明每次成宠后都偷偷喝避子汤，为何还会怀上龙嗣？难道这后宫中有人在我的避子汤里动了手脚？立刻拟旨，陈昭仪孕育皇嗣有功，即日起晋升为淑妃。妍希，你真是我的福星，我们的第一个孩子定要平平安安的降生。臣妾多谢陛下恩典，定当好好养胎，为陛下诞下健康皇嗣。安息，虽不知你为何偷偷喝避子汤，但只要无媒允准，你便不能自作主张。雷霆雨露，俱是君恩。妍希，你如今身怀皇系，身子最是金贵，明日便搬去关雎宫吧，那里宽敞开阔些，景致也好，更适合安胎。武天朝还有奏折要批，先回养心殿了，晚些时候再来看你。臣妾多谢陛下体恤，臣妾和腹中儿女等陛下回来。我明明每回成宠后都喝了避子汤，为何还会失效？才未能给爹娘报仇前，我绝不能怀孕。我不想这个孩子成为可以任人拿捏的软肋。主子，能神不知鬼不觉在凝香阁里替换掉避子汤的，放眼整个皇宫，也就官家了。官家？可他为何？他发觉你偷喝避子汤，却隐忍不发，定是因着对你的宠爱，想让你为他绵延皇嗣。但若我们此时再有什么小动作，不好好养胎被他察觉，那便会让官家疑心大起，甚至追究我们之前的欺君之罪。这深宫如履薄冰，一步错便会万劫不复。他想要我乖乖做个生孩子的物件，我偏不如他的愿，那我们便走一步看一步。这肚子里的筹码，我要自己说了算。联络娘子莫慌，是我直言，若淑妃娘娘这胎是皇子，她必死无疑。沈大人何出此言？你是不是查到了什么？当年先帝立太子，为防外戚干政，留下子贵母死的遗诏。官家的生母就是在他被立为太子那日被赐死。官家最恨妃色，便是因他生母死时穿的就是妃衣。这该死的规矩成了官家的心魔，他这是要把心魔强加在每一任嫔妃身上。我先是我，然后才是这后宫妃嫔，才是个母亲。若生下皇子要拿我的命换，我宁可亲手杀了他。我不想当个无私的母亲，只想当活到最后的赢家。连我，事到如今，我便不瞒你们。其实我早就查清你们姐妹的真实身份，也清楚你们处心积虑进宫是为了替方家当年那桩冤案报仇。你既然知道，为何不揭发我们？你想用这个要挟？当年我厄运在长街，若非你的一饭之恩，我早就成了恶殍。更何况，自从遇见你，我的心便再也不受自己控制。好，既是盟友，那这后宫的死局，我们便一起落。贤妃娘娘说了，这事做干净点，少不了你的好处。淑妃那个狐妹子，绝不能生下皇长子。主子，是夹竹桃粉。贤妃复位后急于求成，竟这般按耐不住性子，到了多可惜。这点分量毒不死我，却能让官家更厌弃贤妃。舍不得孩子套不住了。官家驾到！多谢陛下赏赐的安胎药，臣妾心里甜得很。
好痛，定是臣妾福薄，护不住陛下的骨肉，承不起陛下的恩赐。安心，你怎么了？传太医，快传太医！陛下，饶命啊！陛下，说，到底是谁指使你在淑妃的安胎药里下夹竹桃粉的？陛下饶命！是贤妃娘娘的心腹内侍，指使微臣下的夹竹桃粉啊！陛下，这么多年，臣妾对您一片失心，您竟然为了这么个狐妹子打我，甚至信他不信我！顾引章，这么多年你仗着身后的顾家，在后宫飞扬跋扈，胡作非为，你这双手沾了多少血？别以为吾不知道。淑妃这胎，吾必保。你若再有别的心思，莫怪吾不念旧情。陛下，您竟连辩解的机会都不给我，就这么妄下论断，臣妾冤枉啊！即日起，将你协理6宫之权尽数交还给皇后，再罚俸1年，在玉坤宫好好思过吧。陈兰溪，你别得意，女子生产游过鬼门关，定让你有去无回。顾家外戚干政的戏码，吾绝不允许再上演。若这孩子是皇长子，皇商陈家和威远侯府势必借此做大。即便吾很心悦兰溪，这子贵母死的规矩也不能破。陛下，您怎么还不睡？臣妾和腹中孩儿都想您了。孩儿刚才还在梦里喊您父皇呢。莲溪，女子生产艰难万分，若真有万一，你说是保大还是保小？若真有那一日，臣妾甘愿赴死，只要您的龙嗣能平安降生，只要陛下心里能给臣妾留一个位置，臣妾死而无憾。好莲溪，我绝不让你有事，我定会护你周全。男人的嘴骗人的鬼，想用这种低劣的手段试探我，你这冷血怪物还那么细。孕妇服子贝天髓与断肠草飞亮，可致胎儿手足生瀑。对，如果生下的皇子病至畸形，真有残疾，便不可继承皇位，这样希姐儿就不用死。小娘子，你要的这紫贝天葵与断肠草，我可是费了9牛2虎之力才从黑市弄到的，这可是明令禁止贩卖的毒药，我这次可是把身家性命都搭进去了。只要东西管用，钱少不了你的。记住了，把你的嘴闭紧，若是走漏半点风声，我保证你比死还难受。哟，这不是淑妃跟前的红人吗？淑妃娘娘如今身怀皇嗣，格外金贵。太后有令，关雎宫任何人出入都必须严加搜查，给我搜！嬷嬷有空查我，不如去内务府查查贤妃。贤妃私下克扣太后礼佛的檀香钱，账本就藏在内务府李总管的床下。太后若知晓此事，嬷嬷可是大功于前，何必跟我一个小小宫女过不去？哼，算你识相，放他进去。我们去内务府。希姐儿，这碗药喝下去，你的命就保住了。只要扛过去，我们就能翻盘。只要能活下去，再苦的药我也喝。这天下没人能轻易要我的命。好啊，朱妃竟然敢私自服用滑胎药，这可是诛九族的死罪！我得赶紧去禀报贤妃娘娘，娘娘定会重重赏我。这么晚了，你要去哪儿啊？这种阿杂事不必脏了你的手，我来。
你和淑妃娘娘只需大步往前走，背后的案件我替你们挡。那就多谢沈大人了。谁敢挡我们姐妹的复仇路，我就送谁下地狱。希姐儿，这碗药喝下去，你的命就保住了。只要扛过去，我们就能翻盘。只要能活下去，再苦的药我也喝。这天下没人能轻易要我的命。好啊，淑妃竟然敢私自服用滑胎药，这可是诛九族的死罪！我得赶紧去禀报贤妃娘娘，娘娘定会重重赏我。这么晚了，你要去哪儿啊？这种阿杂事不必脏了你的手，我来。你和淑妃娘娘只需大步往前走，背后的案件我替你们挡。那就多谢沈大人了。谁敢挡我们姐妹的复仇路，我就送谁下地狱。叫吧，用力叫吧！今天就是你这狐妹子的死期。陈兰溪，你以为怀上龙总就能飞上枝头？本宫偏要你一尸两命，永不超生。若兰溪当真诞下皇子，吾便留他不得。吾的皇椅旁绝不允许再有外戚做大。娘娘用力啊，马上就看到头了。只要这一针下去，如妃必定血崩，人仙难救。谁敢再动一下，我活剐了他！继续接生，若主子有半点差池，你们全家老小都要跟着陪葬。是，奴婢定当竭尽全力。主子别怕，有奴婢在这里，定护你平安周全。成了，我们姐妹终于在这吃人的皇宫里为自己趟出了一条活路。快让哀家看看大金孙，官家的江山后继有人了！竟是个身有残疾的废物，我皇家怎能有这种耻辱？哀家的皇长子怎会是这样？太后息怒，听说太祖也有一位公主天生如此，说是与佛手一般无二，生来不沾染服饰权柄。这大皇子虽无龙气，却跟佛祖颇有缘分，定能给皇室带来福气。兰溪这下不用死了，多谢上天垂怜我一片慈心。天意弄人，天意弄人啊！我期盼了这么久的皇长子，竟遭此劫难。哎呦，淑妃妹妹养胎时那叫一个金贵，结果生下个残废，真是白费陛下这么久的疼爱与期盼。闭嘴！无论如何，他也是吾的皇长子。淑妃产育有功，传旨内务部，好生赏赐调养。谁敢怠慢，严惩不贷。那些高高在上的人以为是老天爷降下天罚，惩罚我这痴心妄想的无福之人。他们哪知道，这残疾是我们为保命给这孩子求来的免死金牌。是啊，我们不仅活下来了，还把他们全都当成戏台上的猴子耍。对了，也不知沈大人查当年太医院的医案查得如何了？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安心养好身体，继续做官家心尖上的宠妃，其他的事都有我在。死局已破，接下来我们就该跟他们好好算算当年爹娘那碗香引子的血债了。这是当年替贤妃诊脉的老太医在被秘密灭口前藏在佛像底座里的真脉案，你看看吧。滑胎，贤妃当年根本不是假孕争宠，她是真的怀了孩子。没错，顾家手握重兵，势力盘根错节。若贤妃真的生下皇长子，外戚势大必将彻底架空皇权，这是任何上位者绝对无法容忍的逆鳞。所以，那碗导致贤妃滑胎的香引子，根本不是她自己下的毒，是官家。是他亲自在你们方家的香引子里下了绝子药，亲手杀了自己的骨肉，还让贤妃彻底不能生育，之后又顺水推舟，杖毙了你爹娘当替骨羊。当年陈夫人查到的，只是官家提前布置的障眼法，深不可陷的帝王心术，好个踩着至亲骨肉和无辜百姓尸骨上位的畜生！贤妃是条毒蛇，该死！但官家这个衣冠禽兽更该被千刀万剐！
欧阳，你若要反，我沈楼玉甘做你的手中刀，为你劈开这万恶豪宫。这是当年替贤妃诊脉的老太医在被秘密灭口前，藏在佛像底座里的真脉案，你看看吧。华胎，贤妃当年根本不是假孕争宠，她是真的怀了孩子。没错，顾家手握重兵，势力盘根错节。若贤妃真的生下皇长子，外戚势大必将彻底架空皇权，这是任何上位者绝对无法容忍的逆鳞。所以，那晚导致贤妃滑胎的香引子，根本不是她自己下的毒，是官家，是他亲自在你们方家的香引子里下了绝子药，亲手杀了自己的骨肉，还让贤妃彻底不能生育。之后又顺水推舟，杖毙了你爹娘当替姑羊。当年陈夫人查到的，只是官家提前布置的障眼法，深不可陷的帝王心术。好个踩着至亲骨肉和无辜百姓尸骨上位的畜生！贤妃是条毒蛇，该死！但官家这个衣冠禽貌，更该被千刀万剐！欧阳，你若要反，我沈楼玉甘做你的手中刀，为你劈开这万恶豪宫。姑娘，当年上门杀害你爹娘的2名侍卫，我已派人秘密抓到地牢。他曾透露，当时贤妃的赏根本不够买这支白玉莲花簪。什么意思？那簪子分明是爹娘送我的及第礼啊！不，是有位宫中的贵人看到你爹娘离宫前欢天喜地的想拿50两赏银买珍宝阁的簪子当你的基金，他怕你爹娘失望，当即命贴身嬷嬷出宫打点，自己贴了100两银子，让你爹娘能顺利买走白玉莲花簪。而那个人就是当今皇后。竟是皇后，这深宫之中常年闭门不出，一心只吃斋念佛的皇后。皇后的嫡长子当年也是被官家访问，借助贤妃之手暗中害死的。他在这宫里敲了10年的木鱼，心里对贤妃的恨意比你只多不少。好极了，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是最完美的复仇利剑。是的，皇后如今已经重掌凤仪，定能对你们姐妹有所助助。明日我就亲自去趟长春宫，我要拿着这支簪子去会会这位隐忍整整10年的皇后娘，我要把她心里那点复仇的火苗彻底点燃。淑妃娘娘感念皇后娘娘解围之举，特命奴婢送来喂子牡丹，添几分身心。你们都给先退下吧。当年一簪之恩，我方莲幽铭鉴于心，今日特来与娘娘相认。你竟是方氏夫妇的女儿，当真是老天有眼啊！娘娘在此敲了10年木鱼，可想知道当年真正害死大皇子的真凶到底是谁？还能是谁？是贤妃那个仗着顾家势力无法无天的贱人！本宫恨不能食其肉寝其皮！娘娘错了，贤妃不过是替人顶罪的刀，真正握刀杀死自己骨肉的人，是那个高高在上的官家。什么？娘娘，您难道不奇怪吗？这10年来，后宫中为何无一皇子能平安降生或长大？子贵母死的规矩早已成官家的心魔。为防止顾家外戚干政，他曾亲手在香引子里下绝子药，让贤妃滑胎，甚至彻底不能生育。我毒尚且不食子，他竟连自己的亲生骨肉都不放过。10年青灯古佛，我竟恨错了人！娘娘，您还要在这冷清佛堂里敲一辈子木鱼吗？如今您已重斩凤印，不如与我联手，把那高高在上的畜生拉下龙椅，送他下18层地狱。好，这万恶的皇宫早就该换个主子，本宫要这个冷血禽兽血债血偿。那个狐妹子生了个残废，官家竟还那般宠爱她，这口恶气本宫着实咽不下。春兰，立刻将此信送回大将军府，让我父亲和阿翁找个由头，坐实皇商陈家在供给边关将士的皮甲上以次充好之事。本宫要彻底拔除这狐妹子的母族势力，让她死入无葬身之地。贤妃暗中命顾家要在陈家督造的边关皮甲上做文章，陈家确实曾为了填补亏空以次充好，这事证据确凿，根本无法洗白。陈家抄家问罪只是这几天的事，你们要提前做好打算。
既然退无可退，那我们就将计就计，置之死地而后生。阿姐说的对，但我必须在官家处罚陈家的圣旨下达前，先把你和皇儿摘出去，皇儿可托付给皇后代为抚养。至于阿姐，还需让你受些委屈。你个手脚不干净的贱婢！本宫平日里对你这般好，你竟敢偷盗本宫御赐的东珠！来人，把这忘恩负义的贱婢给我拖出去，贬到最下等的花房做苦工。姐姐，你一定要在花房活下去，只有你蛰伏在暗处，我们才有翻盘的希望。贤妃娘娘有令，今天不把这盆毒刺徒手拔干净，你这贱婢就别想吃饭！贱骨头，还当自己是关雎宫高高在上的掌事公主呢，给我受死！你这条老狗，若是再敢惹我，可就不是被鬼剑虫的毒刺扎脸这么简单。哟，这不是昔日宠冠六宫不可一世的淑妃妹妹吗？怎么如今像条丧家之犬一样啊？肚子饿了吧？吃啊，这可是本宫特意赏你的好东西。哇，好香的爸爸，谢谢漂亮姐姐赏赐，兰溪最喜欢吃好吃的了。刚被关在幽宫3日就疯了，真是无趣至极。你们给本宫看好他，只要留着一口气就行。本宫要他在这暗无天日的鬼地方受一辈子活罪。顾允芬，你看到我就这模样，这下该彻底放心了吧？你佳佳在我身上的每一分屈辱，很快就会让你千百倍的奉还。明晚子时，官家批完折子，会独自穿过御花园，去翊坑宫安抚贤妃。皇后娘娘那边安排的如何了？一切妥当。皇后已暗中买通御膳房，在官家这几日的安神汤里加了微量朱砂。她此刻的脑子已是强弩之末，只要闻到这曼陀罗的催化剂，她心中那只名为子贵母死的鬼就会彻底跑出来。姑娘，无论你要杀谁，哪怕是弑君谋逆，我沈楼玉这把刀永远挡在你身前，万死不辞。沈大人，大仇未报，我没资格谈风月。明晚等着看好戏吧。官家，我为你的心魔量身定制的礼物，你可定要好好享受一番。儿啊，娘好冷啊！那杯毒酒下肚，娘真的好痛啊！谁在那里装神弄鬼？给我滚出来！陛下，臣妾等您好久了，快进殿歇息吧。母妃，不是我要杀你，是父皇留下的子贵母子遗诏啊！别找我索命，滚开！别过来！别找我索命！不是我要杀你的，是父皇的遗诏。送到嘴边的猎人，这可是你自找的。陛下，您怎么了？谁把您害成这样？陛下别怕，莲溪在这儿，不管有什么妖魔鬼怪，莲溪都替您挡着。就算拼了我这条命，也绝不能让任何人伤害陛下。莲溪，
全天下只有你对吴是真心的。我错了，我不该把你关在这暗无天日的鬼地方。陈家是陈家，你是你，只要陛下安好，且受再多苦也是甜的。这世上再没人比陛下更重要了。老狗，你逃不出我的手心。男人的跪求就是这世上最锋利的刀。梅西，我接你回关雎宫，那里才是我们的家。顾允贞，这后宫的天该彻底变了。万家已连续7日宠幸陈兰溪那个狐妹子，本宫明明已把她逼入绝境，她居然还能复宠，我之前真是小瞧了她。娘娘，奴才打听清楚了，淑妃身边那个叫莲窝的贱婢，更多次与皇城司的沈统领在假山后私会，沈统领还给过她一个鹤纹香囊。对啊，你不提我倒是差点忘了，宫女与外男私通可是死罪。陈兰溪那个狐妹子刚复宠，就纵容宫女秽乱后宫，本宫倒要看看明日万寿节上她还怎么在官家面前装纯情。这是我这段时日费尽心机查获的顾老将军暴敛欺民、私吞军饷的罪证，全在里面。多谢沈大人，我已安排我的心腹小园子进入翊坤宫伺候。他故意引导贤妃用这个香囊做文章，污蔑我与外男私通，那我便成全他，借他的手把他顾家的罪证呈给官家。你这借刀杀人之计够狠，但若有一步行差踏错，你和淑妃都会万劫不复。沈大人放心，我从不做无把握之事。明日万寿节，咱们见机行事。陛下，今日万寿佳节，臣妾本不该扫兴，但臣妾身为四妃之首，有职责肃清后宫风气。贤妃，你这又是唱的哪一处？淑妃刚复宠，但她身边的宫女莲雾却不知检点，竟敢秽乱后宫，与外男私通。淑妃管教不严，甚至包庇纵容，理应同罪。陛下，臣妾不知，莲雾绝不是这样的人，求陛下明鉴啊！还敢狡辩？臣妾有人证物证，莲雾这贱婢与外男的定情信物就藏在她身上。陛下，请看，这便是他与皇城司侍卫统领沈楼玉私通的铁证。你们定藏着他们苟且的情诗，求陛下立刻将这等无骚之人乱棍打死。贤妃，果不其然，你终于亲手点燃了炸毁你顾家满门的引线。好的很，这就是你说的私通铁证。你自己睁大狗眼看看，这是什么？这不可能！这上面怎么会是我阿王和父亲私吞正在野连打营私的证物？陛下明鉴，这香囊是奴婢偶然在假山后捡到的，本想交由弄物去，却被贤妃娘娘强行搜走。奴婢万万没想，里面竟藏着如此大逆不道的罪证。禀陛下，臣认得此物，这正是皇城司追踪多日的江南贪腐案残卷。顾老将军手眼通天，臣一直苦于没有实证，没成想竟在贤妃娘娘手里。是这个贱婢陷害本宫，陛下，臣妾冤枉了！陛下息怒，贤妃娘娘定是不知情的。毕竟顾老将军在外劳苦功高，权势滔天，娘娘在后宫又习惯了一手遮天，陛下人怎敢把这些污糟事报给娘娘听？此外，微臣查获铁证，此前宫中数名皇子夭折，皆是贤妃指使，顾家更是在城外私造兵器，意图谋反，人证物证俱在，请陛下过目。毒妇！你顾家真是好大的胆子！前朝贪墨后宫干政，甚至谋害皇嗣，意图谋反！来人，将贤妃褫夺封号打入冷宫，传旨皇城司立刻查抄顾府，凡涉事男丁全部打入死牢。顾永璋就是个扶不上墙的烂墨，亲手将顾家罪证送到官家面前，真是造孽呀！哀家如今处境堪忧，必须想办法削弱淑妃，免得她给官家吹什么枕边风。贱人，你是贱婢，你陷害本宫，本宫要杀你！小样子，你个狗奴才，你竟敢打我！娘娘还没醒悟呢，奴才早就是连望姑姑的人了。若不是奴才在娘娘耳边吹风，娘娘怎会主动拿香囊之事去太极殿送死？你们是一伙的！你这高高在上的贵人，在碾死普通人时，可曾想过会有今日？
小园子，送娘娘上路。顾引章，你可还记得5年前上京城如雪乡饮铺的方氏夫妇？这碗香饮子就是当年你喝过的那种。那2个贱民的女儿！我爹娘的血战，我今日终于来打。不过你不知道吧？当年在你香饮子里下绝子药的根本不是我爹娘，而是官家，是你的夫君亲手剥夺了你做母亲的资格。我爹娘不过是被他推出来的替罪羊。小园子，后面的事情就交给你了，以后你便来关阙宫伺候吧。奴才明白，多谢莲雾姑姑。娘，女儿终于给你们杀了第2个仇人。顾家倒了，贤妃死了，现在该轮到官家那个罪魁祸首。傻瓜，哭什么？我们赢了这一次，手刃了仇人。顾家这棵参天大树已经被我们连根拔起，可只要这孩子的左手一日不康复，就不能名正言顺地继承皇位，也就没办法彻底掌控皇宫。谁说不能康复？这位是江湖上赫赫有名的鬼手神医，我寻了半年，终于请到了。我的孩子，你终于是一个健全的皇子了。罗迪的杀手锏已经掌握，接下来我们该和那高高在上的官家好好清算一番了。顾家的贤妃废黜，后宫至今无健康皇子，难道无这大好江山，真要旁落宗室？陛下怎会后继无人？大皇子抓周吉时已到，想给陛下和太后表演一番，讨个好彩头。琪琪，这是上天赐给我皇家的奇迹，哀家的大金孙终于痊愈了。糟了，大皇子若继承大统，淑妃当上太后，定不会让我这个顾家出身的太脑太颐享天年的。我必须尽快采取行动。大皇子的左手恢复健康，意味他能继承吾的大统。如今淑妃母族陈家落败，男丁尽数流放，也不会存在外戚做大的危险。那子贵母死的诅咒，岂不是被破除了？好啊，真是天佑我大宋王朝！来人，给吾换新酒杯。陛下，您头疼时常发作，还是少饮酒为好。不如尝尝臣妾新做的米酒桂花饮吧，既有酒味，还有花香，可让陛下解解馋。还是爱妃知道心疼吾，这米酒桂花饮的味道当真别致。陛下若是喜欢，臣妾每日都研究一些新饮子做给您喝，可好？甚好。淑妃治愈大皇子有功，贤良淑德，敬为贵妃。贵妃妹妹，本宫在你生产当日就说过，大皇子是有福之人，定会为你这个母妃带来福气的。臣妾叩谢陛下恩典，叩谢皇后娘娘金口玉言。看到你们后宫姐妹如此和睦，吾心甚慰。阿姐特制的香引子里使用的食材药性相合，会慢慢熬干你的命。爹娘，女儿要替你们收网了。这吃人的皇宫，过不了多久便要易主。个狸猫换太子，哀家就说这贱人怎么处处透着邪性，原来她根本不是陈家女儿。属下奉您之命，暗中调查陈兰溪，严刑拷打流放途中的陈大人，才得知她是陈家找来顶包选秀的旁支养女，而其真实身份竟是当年被杖毙的如雪乡饮铺方氏夫妇的遗孤。这个贱人蛰伏这么久，还企图阻挡哀家的顾家东山再起，此等欺君之罪，当诛九族，传禁军。哀家今日倒要看看妩媚握主的陈莲溪如何翻身。母后这是做什么？带着庆军擅闯后妃寝宫，成何体统？官家，你轻信这满嘴谎言的贱妇！顾家才是你的左膀右臂，她根本不是陈家女，她是当年毒害皇嗣的罪人之后，是来找你索命的恶鬼！难道就因臣妾不是顾家女，挡了顾家重掌大权的路，太后就要赶尽杀绝？臣妾死不足惜，可皇儿还这么小啊！母后，怜惜温婉纯良，还为吾诞下皇长子，你休要为了顾家残土在这里血口喷人！太后娘娘，伪造秘书构陷高位妃嫔，
可是要株连九族的。这地上的东西，可是顾家残党企图造反，伪造身份污蔑贵妃娘娘的铁证。您为了夺权，连陛下的江山都不顾了吗？贱婢，你敢反咬一口！来人，把这2个贱人给哀家拿下！禀陛下，顾家残党图谋不轨，已全数落网。怎会这样？哀家明明抓住他们的死穴，为何反被包围？老妖婆，你以为抓住了我的把柄，那不过是我和阿姐故意抛你的催命符罢了。在官家眼里，你的谋反之心可比我的身世重要多了。陛下，你宁信一个贱人，也不信哀家！马上把陈家主叫来，当面对证，以血认亲。陛下，臣妾今日愿以死明志，只求你以后千万护好我们的孩子。我早就在这碗底涂了白粉，别说是陈家家主，就是随便拉条狗来，这血也能融得天衣无缝。不可能，这不可能！你个老夫妇，当年赐死我母妃不够，如今为了复兴顾家残余权力，已经丧心病狂到想逼死吾的爱妃和皇子，根本没把吾当成天子，只当成你顾家的傀儡。传旨，顾家残主就地格杀，一个不留。禀陛下，太后娘娘急火攻心，中风瘫痪了，把太后抬回寿康宫，没吾的旨意，任何人不得探视。老妖婆，你查的可真准，可惜晚了一步。我不仅是方家的女儿，还是亲手送你顾家满门下天鱼的催命鬼。别激动，你就在这冷榻上睁大眼睛好好看着，你拼死也要护着的顾家和这大好江山，是怎么落到我们姐妹手里的。痛，我的心口好痛。禀陛下，娘娘，陛下五脏衰竭，脉象已断，此乃油尽灯枯之兆啊！庸医，全都滚出去！陛下乃是真龙天子，一定会好起来的。没有你，臣妾可怎么活啊？臣妾愿用自己和皇儿的寿命，还陛下万寿无疆。林夕，我快不行了。大皇子年幼，即日起由你代为监国，这天下交给你，我最放心。好戏开场了，这世间的权力从来不是奴颜美骨求来的，而是踩着这群自诩尊贵的仇人的尸骨，一步步抢来的。臣妾每日都研究一些新饮子做给您喝，可好？好。陈兰溪那个贱人，我给了你泼天的富贵，你竟敢恩将仇报，想夺我的江山，做梦！此贵母死，祖宗之法不可废。下贱的女人，休想染指吾的大宋江山，都得给我陪葬！来人，镇里内侍！立刻带金牌去禁军大营传吾遗诏，赐死皇后与贵妃，立大皇子为太子！快去！冉楼玉，你竟敢冒充李寿时，意图谋反！我这些年如此信任你，你竟做了这毒妇的走狗！陛下，臣只忠于这天下的公道。您的禁军现在全听微臣的，这份恶毒的遗诏出不了养心殿。乱臣贼子，一群乱臣贼子！我要将你们凌迟处死，诛灭九族！陛下，您怎么发这么大的火？臣妾刚为您熬了续命的汤药，趁热喝了吧。毒妇，你是满腹蛇蝎的毒妇！我待你不薄，你竟敢下毒害我！陛下，黄泉路冷，臣妾和阿姐特来送您最后一程。这碗药，您还是留到阴曹地府去喝吧。我信，我将一颗真心都捧给你，甚至把江山都托付给你，你为什么要背叛我？真心？你这种自私自利，连亲生骨树都能毫不留情毒杀的人，也配谈真心？看清楚，不叫陈兰溪，我叫方莲溪。我们是当年被你草菅人命、乱棍打死，如雪乡隐户方氏夫妇的遗孤。当年你为了防顾氏外戚做大，
亲手在贤妃的香引子里下绝子药，杀了你的亲骨肉，转头却轻飘飘的乱棍打死我爹娘当替罪羊。你这双手沾满了多少无辜者的血？你这龙椅下面压着多少冤魂？不，那是他们命贱，不是天子，天下人都是我的奴仆。你们这群下贱的蝼蚁，就该心甘情愿为我去死。这10年你喝下的每一口香银子，我都加了药性相克的草药。你这种烂心肠的人，就该被万蚁噬息。你们毒妇，喝了这碗加了料的香引子，下去给我爹娘磕头赔罪吧。阿姐，这皇城的天终于亮了。是啊，爹娘，女儿们终于替你们报仇了。这吃人的皇权，这不可一世的暴君，终究被我们彻底踩在了脚下。哭吧，我的好朝臣们，那个防备外戚、杀妻杀子的疯子终于死了。从今往后，这天下是我方家的了。满朝文武，谁敢不服？哀家便杀谁。先帝遗诏，皇长子品行端正，继承大统。贵妃方氏临朝称制，尊为太后。皇后无心6宫之事，尊为太妃。去万房寺为国祈福。父王万岁，太后千岁。爹娘，女儿做到了。当初你们被乱棍打死时，这吃人的皇权连看都不看一眼。如今我坐在最高处，这江山得听我的。莲墨，大仇已报，我累了。先帝既然要我死，你便赐我一杯毒酒，让我彻底解脱吧。娘娘可知先帝为何要赐死你？因为他怕您活着挡了大皇子的路。他这种人到死都在算计女人。您若想死，这瓶鹤顶红足以让您瞬间毙命，全了您这先皇后的颜面。先帝想让谁死，谁就必须死。笑话！我方连卧偏要在这死局里撕开一道生门。我的命由我身边人的命也得由我说了算。走水了，天殿走水了！太妃和太后太后殉葬先帝啊！方连我要保的人，就是阎王爷也来人走。娘娘，我给您服下的不是鹤顶红，而是归西散，假死脱身才能瞒天过海。当年您的一簪之恩，我们方氏姐妹没齿难忘。今日方连卧还您自由，也将这枚簪子还给您。从此天高海阔，您来去自由。山高水长，后会无期。愿天下所有女子都能替自己的人生做主。这后宫里的女人，不该是一朵朵枯萎的花，被锁死在四面高墙里，而该是山野间迎风生长的草。方连卧，大仇已报，顾家覆灭，昏君伏诛，你不再是宫女，我也不愿再做朝廷的鹰巢。你可愿收下这枚玉佩，做我的妻子？天涯海角，我都护你周全。沈大人，我若嫁你，便要洗手做羹汤，
做一只困在后宅的金丝雀，关上你的姓氏，守着三从四德。我在那四方城里困了整整10年，步步惊心，夜夜不能寐。我好不容易劈开这牢笼，不是为了从一个铁笼跳进另一个金笼。如今枷锁已碎，我想去看看真正的大虎河山，去驰骋，去纵马，去做我自己。好一个绝不入后宅的方莲卧！既然你不愿做沈夫人，那我便辞了这破官，做你方莲卧一辈子的贴身侍卫。你做翱翔9天的天鹰，我就是你翅膀下的长风，你去哪我去哪。好，那我们这便出发，去那山海星辰间讨一杯最烈的酒。阿姐，你去替我看看这天下的山川湖海，这波诡云诡的朝堂，这大宋万里江山，我替你守着。你做遨游9天的鹰，我便做镇守深渊的龙。我们来过，斗过，爱过，活过。那些作恶多端的冷血帝王和跋扈权贵，这吃人的皇权，终究被我们彻底踩碎。我方莲窝此生无憾。母后，您一定要撑住，吾已派快马去寻姨母了，她定在回来的路上。皇儿，母后这辈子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唯一放不下的就是你姨母。阿姐她还没到。姨母，您终于来了！母后她一直吊着这口气，就是在等您。希姐儿，阿姐赶回来了。这30年，阿姐无时无刻不在想你。阿姐，你当年答应大仇得报后给我买的新襦裙，买了吗？今日立下血契，从今往后，我们姐妹就是天下第一好。等阿姐为爹娘报完仇，攒够银子，一定给你买最漂亮的新襦裙。买了，我们希姐儿穿上这套最时兴的襁裙，肯定是全天下最美的小娘子。阿姐，这辈子我们赢了，这吃人的世道没能吃掉我们，我们还把那些高高在上的罪人都踩成了泥。阿姐，别忘了你小时候答应太后薨逝，跪！回首往昔，浮生若梦。这世道视人命如草芥，将女子视作玩物与附庸。但他们忘了，我们姐妹这对出身低微的并蒂双莲，只要根还在，照样能掀翻。生如野草，不屈不挠，这才是我们女子该有的活法。